元旦，你看看下面的鸭肉，看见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就剩下一片了啊，晚上不够吃了，不够吃了，你自己知道的啊，该怎么办是吧？不用爷爷多说了啊。哎，带上钱啊，到菜场去买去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先把这个柜子门给我关了。哎，把柜子门给我关掉，再关一下。哎，好，现在可以去了啊，快去快回啊，老地方去买，人家知道的啊。蓝蓝的白云天，悠悠水边流，雨少扬鞭马儿走，月上柳梢头，红红的美人脸，元旦这么快就把鸭子给买来了啊，爷爷检查过啊。对的，就是这个鸭子，没买错啊。钱也找回来了。好的好的啊，元旦真乖啊，元旦辛苦了啊，真乖。抖音